那这样讲吧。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前面是不是还有一个地方没讲？我还有24页讲，18题讲了，16嘞，15哎，讲了吧？15讲了哈。那是不是有讲过说，老师我学了代数，可是你在代数的世界里面不能忘记还要画图嘛，对不对？所以后来我就讲了，其实我们 a 加上 t 倍的 b 向量，要找最短的时候，其实从这个就看得出来，就是找垂直嘛，对不对？哦，所以它的找法有2种，一种是画图来找，一种是代数法来找，所以这个叫代数法。OK， 这个叫 a 加上 t 倍的 b。好，那我们来看下一题。那下一题也其实是我说这一题应该大家会的哈，就是说他说 C 向量请你用 A 向量、B 向量来将它做线性组合。那什么叫做线性组合？就是请你将 A 向量乘上一个倍数 ，B 向量乘上一个倍数，进行组合，组合完之后呢，会变成 C 向量，就这样而已。所以按照这样一个逻辑来想的话，那就是有一个向量叫做4逗点5，那会等于 A 向量乘上 K 倍，好，那 A 向量是1、2，乘上 K 倍就是 K 2K。那 B 向量是2、1，乘上 T 倍就是 2T。经过合成，向量的合成就是 S 加 S，Y 加 Y， 所以就得到 K 加 2T， 逗点 2K 加 T。你跟我说这2个叫做向量一样，那这2个坐标法的向量呢，就是原点到它的向量。那表示向量一样，要表示结束的点就要一模一样，所以 x 坐标等于 x 坐标 ，y 坐标等于 y 坐标。我讲错 ，s 分量等于 s 分量，不要等于坐标。所以最后你就得到 k 加 2t， 其实就是4，2k 加 t 就是5，解联力，好，答案就是2。好，所以他这一题是要叫我去做解联力的动作了，好，就这样而已。好，这个要先记住。好，所以呢，我们这样的做法其实就是方便我们去将2个向量呢，将一个向量变成2个向量去合成的方法。那我们前一阵子我们在做的时候是很辛苦的嘛，我们那边找比例找很久啊。但是现在代数化的时候好处就在这里。OK， 好，这是代数化的好处。好，那代数化的好处第2个呢，就是范例17这个问题但是这也是一个坏处。好，但是你可以先算算看这一题怎么算。你的算法会决定你以后会不会遇到这种陷阱。你的就是遇到以后有一种陷阱，你会不会踩下去？OK， 所以看一下这一题怎么做。我想好 ，a 加 t 倍的 b 向量 ，a 向量加上 t 倍的 b 向量就是1逗点2这个向量加上2逗点3这个向量 t 倍，那我帮你合成好了，就是这样。他跟你说他跟7向量平行，好，7向量我写好了，写在下面，3逗点4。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同学怎么写。好，我就问一个同学啊，下次要训练同学来写手写本，22号，对，22，你怎么算这一题？他说这2个向量平行。K 倍的形。好，解太好了。所以你的做法其实现在会写出 K 倍的形，会等于上面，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你下面就会写 3K， 这里是写 4K。好，所以接下来因为你说这2个向量会相等，所以你现在在做的事情就是这个事情，对不对？我这样讲没错。因为题目要问我 t 是多少，所以我等一下你解出来把 t 回答人家就好。有没有问题？没错嘛，你的解法是这样，他的解法这样好，有没有同学跟他一样？好，他解法解出来答案对不对？而且我跟你讲，他的解法绝对不会踩到我下一个陷阱。为什么？他下一个陷阱他会踩下去，他一定会避开，他一定会算对。因为他的做法是使用。我们前面告诉你说，2个向量平行的时候，可不可以告诉人家我们2个成比例？这个问题，我们那个时候有讲一句话叫做 maybe 嘛，对不对？不一定嘛。
起的时候，这个东西是它的一个系数的倍率，所以它假设那个系数倍率，好，所以他就用两个向量相等号，所以他就解这个好很好，这个解法很好，好，但是这个很好的背后，其实我要讲一件事情，你多了一个东西叫做 k， 根本没人问，但是你做出来了，好，好不好？其实我跟你讲，没有什么不好，因为今天这个地方还蛮简单的，多一个 k 也不会造成你太大的负担，但是在某些情况的时候，那个 k 可能会让你做不下去。我们等一下会有下一题。好，所以我们说它的解法是对的。好，但是我们来想一下，有另外一种解法，它有瑕疵，但是这个瑕疵，如果我知道它瑕疵的问题在哪里，我只要以后把它补起来就好。但是我这个做法可以让我算快一点。好，所以第二种做法就是，老师你不是说不能写它成比例？对，但是我觉得我还是让它成比例好。它跟它这个向量跟这个向量平行，好，那这个向量本来叫做3逗点4，那你尽量平行的话，它本来叫做3逗点4。那我们说平行的话 ，x 分量跟 y 分量就会成比例，好，我写上去了。好，那你看一下我这个写法跟它写法的落差就在于，我写错了，怎么跑出 k 嘞？那是 t 啊。就是它多了一个未知数，它要算出来，或者是它不小心，它就不算它也没关系，但是我没有那个未知数，那我可以把它计算出来。好，但是问题是我写这个东西有风险，对不对？有风险，所以我们要回到我们上次在讲那个 maybe 的地方，我们上次那个 maybe 在第几页？第20页？不是，19页。这里。我们在这个地方告诉你说，两向量平行的时候，前面告诉你就是一个系数比例，没错。好，可是我们现在代数化之后，我们告诉你就会产生这种现象。这种现象你写这样我可以接受，它刚才就是写这种方法，它是它的匹配。好 ，OK， 但是呢不能写成这个。好，但是那个时候我们说不能写成这个的原因是在哪里？零，对。因为你可能在写分数的时候，你会发现有零在那边，对不对？好。所以我们那个时候我们的问题点是发生说，老师，因为你写的是未知数，所以我怕你有零。可是我们来回到我们这一题，我们在做的时候要很小心。我们回到我们这一题的时候，我有没有看到有零的机会？这个向量叫做3逗点4，你有没有可能跟某一个0逗点什么平行？你就想象那个图形的画面啊。3逗点4的向量就是从原点走到3逗点4，好，谢谢。那0什么向量？0逗点1好了，0逗点1是一个 y 轴的方向，3逗点1是一个 x 轴的方向，请问一下，你可能跟这两种方向平行吗？不可能啊，明明就写怎么可能会跟水平方向跟静止方向平行？所以我觉得我今天写这样绝对不会有错，所以我就写了。好，那我写的原因是什么？因为这样好算嘛，我教它相等就好了。所以我就可以写出这种4加8p等于6加9t，所以顺利一点 ，t 等于负2结束。好，这样不定。好，但是我要讲，他这个想法很周到，但是会在后来我们会运算的时候负担会越来越大，因为它所造成的负担是因为它多做了一个未知数。虽然我们没有要问它。但是它多做出来就会造成负担，而这个负担可能等一下你承担不起。好，那下面这个做法，这个第二种做法是有瑕疵，但是这个瑕疵可以让你减少那个负担，就是不用算那个 k。可是你要承担一个风险，那个风险就是你可能会出错。那个出错的原因你要知道，那个原因是什么？你的 x 分量或 y 分量，如果有人有机会当0的话，那你要自己把它挑出来。好。所以我们等一下下一节课我们要请你完成这一题。好，今天这里有2个向量，这个向量的长相长得很丑，对，它就一定要长得很丑。而且我现在还帮你做整理了，它可以把它打开变成什么 t 平加5 t 加6，那你要自己依次分解。好，我现在帮你分解好了。这个向量 x 分量 y 分量 x 分量 y 分量，它告诉我它们2个平行，请问一下 t 等于多少？好，你可以把它算一下。好，就这样。好，我们现在解这一题而已。OK， 现在这个。所以看一下A 向量跟 B 向量一样好。那如果这一题使用刚才那个假设 k 这件事情，这个向量是这个向量的 k 倍，你这样去讲它好不好？可以啊，它等于它的 k 倍啊。可是你刚刚会很痛苦啊，
为什么？你就会写这个东西等于 k 配的这个东西，都快挂了，对不对？你的 k 还要跟 t 乘在一起，所以这个 k 乘进去就很恐怖。所以这一题我们应该就不会选择用 a 向量等于 k 配的 b 向量这种想法。那我们就会用什么？老师走第二招哦，那一招不是很恐怖吗？对不对？很恐怖，但是你要知道你会发生什么事情，知道就好。所以我们来做的时候，我们自己步步为营，我们就会写 a 向量比起 b 向量，就是 a 向量的 s 分量比上 b 向量的 s 分量，会等于它们的 y 分量比上它们的 y 分量。好，写好了。平行成比例好，所以我们还是走这个险招。但是走这个险招你自己要在旁边偷偷的、摸摸的写一个 maybe 会对 ，maybe 会错好。但是这个 maybe 会对 ，maybe 会错，你可能会想很久。可是你可能在写一下动作，你就会知道说，其实好像有没有太小心。因为如果会发生错误的话，等一下应该马上就会看到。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你等一下会做的事情是将它相乘吗？不太可能，你会先执行一个动作，那个动作叫做约分。2加 t 跟2加 t 约掉，在这里还有一个2减 t 跟2减 t 约掉。好，这个时候看起来就漂亮多了。为什么？因为这个时候十字交乘这个交叉相乘的时候，你乘出来也是 t 的2次，这乘出来也是 t 的2次。运气好的话，这个 t 的2次还会左右怎样抵消掉？运气真的还不错，设计的好。所以 3加 t 乘以3加 t 就是 t 饼加 6t 加9。那2减 t 乘以 t， 1减 t 的就是 t 减1乘以 t 减2，就是 t 饼减 3t 加2。这个东西经过运算之后得到 9t 等于负7，所以算出来 t 等于9分之负7的。好，注意一下这个 t 饼跟这个 t 饼是被减法减掉的，所以你不用那边想半天说老师是不是重根？没有，这是被减法减掉，所以它不会有重根，因为它本身叫做一个1元1次式而已，因为它的2次式是被减法减掉。好，所以它不是配方得到等于0那种重根的问题所以这个时候 t 等于9分之负7结束。我们有一个答案的，因为你说它成比例啊，我等于9分之负7有没有错？因为没错嘛，对不对？好，可是你看有2个动作需要付出代价。第一个动作就是你怎么把它约分，因为你觉得它们长得一样就把它约了，可是它们长得一样，如果你把它约的动作是使用什么方法约分？上下同除乘2加 t， 对不对？那你上下同除2加 t 这件事情，就是会发生除法最容易发生的错误，就是不能除以0嘛。你还是给它除了，也就是说你认定它们不会是0，所以你就浪费了一个可能为0的机会，所以就是造成了什么事情？减根。所以你要知道你在做的动作里面会造成减根。好，那减了哪一个根？减了2加 t 等于0的这个根。还有第二个，你减了什么根？减了2减 t 等于0的这个根。对啊，你这里这个你把它除掉，因为你认定它不会是0，因为你知道我不能除以0，所以你还是除了它，所以就是认定它不会是0，所以你浪费了一个它等于0的机会，你也浪费了一个它等于0的机会。好，请问一下，这2个东西等于0的机会是不是你要的？你就去想，如果这个东西等于0，请问一下，这不就是0？0什么随便我？这里是不是也是0？0什么也随便我？请问一下，0逗点3跟0逗点7有没有平行？有，但是它写不写得出比例式？写不出来比例式。所以我们就会发现，原来我做了那个减根的动作，其实我现在把它补回来都是我要的。所以最后你会发现，你约完它之后再把它补回来，你的答案就会对了。所以还有一个根叫做负2，还有一个根叫做2，所以我把它补上去。好，这个题目就结束了。好，那补了这2个根都是你要的吗？是啊，都是我要的。好，为什么都是我要的？因为这个等于0，就代表这个向量叫做0逗点多少？对啊，因为这个0这是00乘以什么东西都是0，因为你说它是0逗点什么，这里也是0逗点什么，可以。好，那这个等于0的话，就是什么逗点0和什么逗点。举个例子，5逗点0跟6逗点0都平行，我满足你的平行，可是我写不出这个东西。我本来是想要慢慢的去找它，可是我现在可以透过乘比例约分的动作去把它找出来，这样可以吗？好，
所以这个动作我们就可以把它补回来。好，所以这个题目呢的陷阱就在这件事情而已，大家看一下。好，这样可以吗？好，接下来18。好，那18题的话，我们来讲一个叫做贡献定理。上次有讲过贡献定理，什么那个 AB 向量、AC 向量合成出 AP 向量的话，它系数加起来会等于1嘛，这个叫贡献。可是我们现在讲3点贡献定理好了。好，3点贡献定理的话，其实我们有一个想法，如果 ABC 贡献，则 AB 等于 K 倍的 AC。简单来讲，就是让 AB 平行 AC。好，那这件事情可以互推。好，什么意思？如果你要告诉我3个点是同一条直线上，其实我们有一个很简单的说明方式，就是我的向量会是你的向量的 K 倍。老师，那不是平行？对，它是平行。平行又不一定会重合啊。可是问题是这2个平行的向量，它们有没有共同的点？有，都有 A 点。所以上次我讲过，2个本来长这样的向量，我不能说它们的端点都会在同一条直线上，但是你们却有一个端点是在用同一个点，也就是 AB 和 AC 的 A。这样又要平行，那就只能把你们怎样捏成一条线了。所以我们看到这句话，就可以知道你贡献。为什么？这个平行就可以知道你贡献。如果你贡献就有这句话，这样可以吗 ？OK， 好，所以我们就得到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写出原来 AB 向量就是谁？先把它写出来，就是负5逗点4。那 AC 向量 ，AB 向量就等于负5逗点4。对啊，负3减2嘛，5减1。好，那 AC 向量呢，就等于 K 减2逗点7减1点。好，那这个时候呢，老师2个向量平行，我刚才被你训练说，老师我现在怕了，不用怕了。我说过，你只要写成比例不该出来，但它就会出现什么约分那个动作嘛，所以我们就可以使用直接写成比例。那这里啊，我们就开始运算。这里2约掉这里3，好，叫它相乘负15等于2k 减4，所以得到 k 等于多少？2分之负11，结束。那你担心的那个分为0的时候呢？好，你看一下，如果这里是0的话，你不能写在分母嘛？可是如果这里是0的话，请问一下上面这里是不是应该也要是0？不然我怎么平行，对不对？所以你上面一看就没有0了，好，那就不会了。OK， 这样可以吗？好，所以我们后来发现，我们担心那个写成比例的时候是上下都写未知数，我们会怕。但是如果有一个没有未知数，那我就不太怕。OK， 我自己感受一下。把它讲完了。对吧？好，接下来19。好，19之前呢，这里有一个3分点公式，还有希瓦还有孟氏的公式这里。那我把3分点已经推广成那个向量版了嘛，都已经推广好了，没有问题。好，而希瓦跟那个孟氏的证明的话，我想一下，我们是不是有证过希瓦？应该在你们班证吧？不是你们班哦。好，就在某一班有证过，你可以去看一下。那它证明方式哦，我是这样。一个人戴2只眼镜，太厉害了。来，我们看一下这个证明方式，我快速讲给你听啊。就是说，如果你今天告诉我说你要叫我证明这件事情会等于1，好，我告诉你，我先问你这是什么动作？这叫做 B 珠线段除以珠系，好 ，B 珠线段在这里，珠系线段在这里。你为什么没事要把 B 珠线段跟 C 珠线段写成一个比例耶？因为它是比值嘛，对不对？分数就是一个比值，比值就是一个比例。为什么你要写成这2个比例？因为这2个比例会等于某一个三角形的面积比例。哪一个 ？AB 珠，比上 AC 珠 A 很好。可是我觉得这个三角形太大，所以我中间给你一个点叫做 P 点。所以这个时候呢，我默默的在这里面把三角形分成3种三角形。第一种三角形叫做假三角形，就是这个绿色。第二个三角形叫做乙三角形，再讲这一块蓝色。第3块三角形呢
是丙三角形，是在讲这块红色。因为我们刚才已经有证明过，所以我们可以很轻松的知道一件事情，其实 B 柱线段比上 C 柱线段就是甲面积比上乙面积。可以去看一下我们刚才用差比的特性去证出来的。哦 ，OK， 好，那得到甲面积比上乙面积，好，老师，那 C 比上 EA 是在讲什么 ？C 比上 EA 就是在讲丙面积比上甲面积，而最后一个 AF 比上 AF1，AF 比上 AF1，这个东西就是在讲乙面积比上丙面积。你要把这三个比值乘起来，那我就帮你乘起来。那乘完之后，你就会看到这个现象。这里会发生什么？约分，约分，约分。所以等于1吗？也是它等于1。所以我们从左式证到右式，因为我们说你的左式这件事情，其实就在算这个。啊，这个东西算完之后等于1，有没有等于0？要我证明等于1，有，证明没问题。好，左式等于右式，好，这个叫做希瓦空间定理的证明。好，那梦式的话，请你以此类推试试看。好，那我给你一条辅助线。连这一条线，连这条线，连起来其实跟上面这里就很像。那你这个时候，连太短了，延长出去这里再留一根积好了。你这里有6个三角形面积，好，按你写的东西还是在讲什么边长什么边长，那这个时候还是用面积，可是这个时候面积可能不是用大的，可能还有用小块的，所以你自己要去编号一下，好，自己去编码编号一下，去把它约短。好，这个就交给大家自己去看。好，这边我就不多讲。OK， 可以吗？好，我给大家看希瓦的这里，看，我是快速讲而已哦。好，你往下一页，再讲一页，把它用完，给大家看完。好，希瓦。那为什么要学希瓦？我那个时候只有讲说啊，因为球比例想要快一点，其实没有学有没有关系啊，也没有关系啊。但是只能多会一些事情不错的哦 ，OK。好，那因为希瓦我有教你怎么证的，好，所以请你用希瓦去证明三台角圆线会交于同一个点，我会证明这件事情，好，给你证哦，自己去证。好，那下面重心跟内心公式啊，就下一页，重心跟内心这个公式呢，其实呢，我们是不是可以使用3分点就可以证明完毕了，对不对？因为3分点告诉我说，你的重心会满足哪一件事情？我先在旁边画一下。你的重心会满足内心，内部一点叫做 G 重心，它会面积比例1比1比1。而这个时候，我可以告诉人家，随便一个点到 G 的向量会等于多少？1加1分之1倍的 OA， 加上1加1加1，也就是3分之1倍的 O， 加上3分之1倍的 O。好，这就是3分点公式给我的结果。所以他第一件事情，他告诉你说，请你告诉我重心就有这个结果。好，我们当然是要想要正的，但是我们现在有3分点这个结论告诉我，所以我们可以很快写出来。可是我们等一下还要写一次证给大家看。你说老师有3分点可以证它了，对。可是我们用公式去证公式怪怪的，所以我们等一下会有一个为中心而写的公式。好，老师，那他下面问我说，那为什么 GA 等于 GB 等于 GC？GA 加 GB 加 GC 会等于 G 向量？因为这个时候你只要把 O 当成什么点就好 ，G 点就好，所以把 O 等于 G 放上去，你就会得到 GG 了。GG 就把它画了，就零向量。好，那把3乘过去，把这些3全部乘过去，它是不是就是3倍的零向量？就会等于1倍的 GA 加上1倍的 GB 加1倍的 GC。没错嘛，所以呢，你要我证明的东西，其实我知道它是对的，我们知道它是对的，这没问题。好，但是我们现在来开始呢，我们用重心的方式呢去证明这句话，可不可以不要用3分点来证明？你可以，你用国中的那个什么结论来证明它。好，所以我们来证明这个重心的公式。好，国中说怎么找重心？先找到终点。那找到终点之后呢，再找另外一条找出中线。而重心的话是3条中线的交点。可是最后我们得到一个结论，叫做重心其实会落在2比1的地方。
它会落在这一条中线的地方。好，所以这个是国中教找重心最精简的方法。本来3中线，但我们现在只要找得到1条中线，而且是要在这个中线找到2:1的位置，那个就是重心。这是国中教我们的。好，所以我们把国中的结论拿过来，我们来证明说为什么 OG 会等于1/3倍的 OA 加 OB 加 OC。我们证明方式很简单，先画一个 O 点，因为他说随便一个点 O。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OM。我们先来形容一下什么叫做 OM。OM 呢，我希望你帮我用 OB 和 OC 来合成。好，那这个时候我们使用的合成技巧叫做分点公式，因为我不想它画出来，因为画出来等一下还要擦掉。OB、OC 合成出 OM， 那这个时候刚好这里1:1，那我们前面教分点公式不是教这样的吗？1加1分之1倍的 OB 加上1倍的 OC 嘛，所以这里很快就写出来2分之1 OC。好，前面的铺陈就写好。好，那下一件事情呢？重头戏啊，因为题目要的不是 OM， 题目要的是 OG， 所以我要问你 OG 这个向量是多少倍的 OM 加上多少倍的 OA？ 合成的。我现在问你，蓝色这个向量是用这2个向量怎么合成？我发现这个时候还是动线定理有一个2:1，对不对？所以是2加1分之1倍的 OA， 你看好这样子。跟2加1分之2倍的 OA，2倍的 OA， 你写好，好，那就写好了。写好之后呢，题目只剩下什么？请你把 OM 用这个东西带进去。因为你第一题就是为了铺 OM 等于什么 OB 和 OC， 它铺好了。等一下你用 OM 呈现出 OG 之后呢，再把它换掉。那换掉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里有一个2/3的2，其实就跟这个2乘掉。好，那这种感觉在刚才3分点里面应该一直不断的出现，只是那个时候出现的是代号，现在出现的是数字。刚才出现的是什么 n 加 k 啊，什么东西的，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最后结论出来，前面这叫1/3倍的 OA， 后面2/3乘以1/2都是1/3。好，得证，结束。好，这秒题，所以我只是把它照本宣科把它写一遍而已。OK， 这样可以吗？好，这个是学制里面的第1题的证明。学制好像有没有叫你去证明这件事情，你就用这样子证就好了。好，接下来他说，那老师，那你怎么知道 GA、GB、GC 耶？其实我说题目都告诉你 O 为任意点了，那我就可以把 O 改成什么 G 啊？所以接下来接着下一题的这里，你就把 O 改成 G， 这样子就可以了。好，这个给大家参考一下。好，那下面那个内心的话，我就不用讲了啦，因为内心其实我们不会考你这，但是可能会问你会不会写出来。OK， 我那个厉害，直接把百灵油塞在笔筒里面。那个吸太久是听说眼睛会不会发那个什么，眼睛好像会有百灵油的那个气导出来。百灵油是很神奇的。就是之前那个我旁边陈国堂老师的，他就跟我说，你知道百灵油很厉害，我说怎么厉害？他说他不只是可以擦，还可以喝。对啊。我跟他说那眼睛痛你也可以点点看啊。我有喝过啊，就是凉凉很像薄荷茶，对，薄荷味的感觉。可是我还没有点过啦，下次再试试看。点进去。听说那个，可是那个百灵油听说是从中国过去的，它的那个包装外面写 China Oil 啊，就中国来的油，地沟油。好，这是中心好。那我们这边讲完哦，所以我们算我的讲义3之1讲完了。好，你说好像下面后面还有一题，这一题只是说让你试试看用那个什么公式试试看而已啊，所以我就不讲了。好，可是我想要花一点点时间做一个总结。
就是说我不要让你觉得说你学到最后你怎么会平白无故跑出那么多东西。好，其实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在这个章节里面，我们希望让你感受到的是向量的合成。所以我们后来让你去合成的一件事情，就是如果 OA 跟 OB 不要平行，则你今天随便问我哪一个 OP， 我都可以用 S 倍的 OA 跟 Y 倍的 OB 将你怎么样完美呈现出来。有没有问题？有没有印象？我那个时候讲了，你今天只要给我一个 OA 和 OB 是不平行的向量，那么你今天要问我 P 这个点，从 O 到 P 这个向量用 S 倍的 OA 跟 Y 倍的 OB， 请你将它合成的时候，这个 SY 一定找得到，而且我们得到两种结论，第一个是 SY 一定有，第二个结论叫做而且还唯一，我们证过，有问题？所以这件事情呢，他已经很明白的告诉你说，你今天在这个3C 这个环节里面，你想要在我的平面上找到一个向量，你只要有两个不平行向量，那我们简称这两个不平行向量叫做基底向量。只是这个基底有没有很漂亮而已啦。我们这个前面有教过漂亮的基底跟不漂亮的基底，对不对？那不漂亮的基底就请你把它换成漂亮的基底再去做合成嘛，对不对？所以那个时候前面有做过练习。好，那也就是说，在平面上，你只要有两个这样不平行的向量，我就可以把平面上所有的方向都解出来。因为有 SY， 而且还唯一的写法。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哦。好，那今天进阶到现在，我们就跑出了一个东西，就是老师那你为什么还要再写一个 OP， 要用阿尔法倍的 OA 加上贝塔倍的 OB， 再加上伽马倍的 OC 来写嘞？为什么？我们三分点不就是写出三个向量去合成出一个向量的感觉吗？对不对？我们三分点就是为了这个嘛。那为什么还要搞出三分点这个东西？好，那个原因就是出现在上面这件事情，因为我们前面太过于强调 OA 和 OB 不平行，所以呢，在预设这个强调的世界里面，我们有一个东西会有漏洞。那个漏洞就是，如果今天不幸O 在直线 AB 上，我就不能执行这个方法，对不对 ？O 如果在直线 AB 上，我是不是就不能执行这个方法？为什么？你想想为什么？未有唯一之外，还有很多向量跑不出来。我画给你们看，这是 A 点，这是 B 点 ，O 在 AB 这条直线上，好 ，O 点在这里。好，刚才讲不能唯一，好，对，很好，不能唯一还算小事。今天我这个 OP 向量，你可以用多少倍的 OA 跟多少倍的 OB， 其实有很多种方法，干脆全部都用 OA， 干脆全部都用 OB， 或者是 OA 用100倍，再用 OB 去减回来，都可以，对不对？好，可是不唯一这还无法，至少还找得到。可是如果今天我的 P 竟然是在这里，好，那我告诉你怎么了？没救了。什么意思？你的 P 如果在这里，好，我跟你讲了，你再怎么努力，永远都找不到 OP 这个向量，有没有错？如果今天我的 O 和 AB 所形成的直线是共线的话，那我真的就没救了，连解都没有。唯一解是好事啊，但是没有解很麻烦，没有有无限多解，至少还有解，有微解还不错，蛮独特的，可是没有解就很麻烦。所以我们今天会发现，如果我今天的 O 点是在 AB 直线上的话，我就会造成一种悲剧，就是我组合不出来你要的向量，那很麻烦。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很担心啊，你的 O 竟然是任意点，我竟然不能，但是任意点又不是真的随便的任意点。好，你可以翻一下你的学制，学制有没有带？我顺便讲一下学制里面有多懂，我看一下学制3之1的讲义，应该在3之2。好，我说说100，请看一下100页。
好，100页下面第8点，第8点这里写了一件事情。好，它的第8点，他说贡献共点问题嘛，他说设 O 为平面上任意点，对不对？你把那个任意点圈起来，因为它不是真的任意点。好，因为往下看哦，他说 A、B、B 如果3点贡献，那么他说 OP 向量就可以写成阿法倍的 OA 加上贝塔倍的 OB， 其中阿法加贝塔等于1。好，这句话。好，那这件事情我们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发生在哪一件事情？就是发生在你的 O 点如果在直线 AB 上，那就麻烦。所以这个 O 不是任意点，我要 O 不在直线 AB 上 ，O 不在直线 AB 上。O 不在直线 AB 上，这样可以哦。好，所以我们就是因为告诉你说，哦，原来 O 也不是到处都可以的，其实原来它有瑕疵，懂吗？所以它不能到处都跑，所以我们就觉得还心情蛮不好的。好，再来还有一个110页第4点，这是我写错的地方，改一下。他说第4点，他说3点贡献哦，他说 AB 为平面上两相异点，存在一个实数阿法贝塔，阿法加贝塔等于1。他说使得 OP 加上阿法贝的 OA 加上贝塔贝的 OB，O 为任意点，就把它画起来，其他不是任意点，它一样不能在直线 AB 上，改上不在直线 AB 上。然后老师他说在直线 AB 上本质依然，但是 P 点，它不是 O 点。就是我的出发点 O 点哦，它不是真的那么随性啊，它在这个平面上随便跑都可以，但是就是不能跑到 AB 的直线上，那就有一条线不能跑，那这样就有点狭隘啦。好，所以呢，这件事情呢，就让我们觉得说，很好，这样我的 O 点就不能随便出发去合成别人的向量，所以这个时候它就会出现了另外一个说法，那个说法就是这件事情。3分点公式它为什么可以成立出来？出现呢？因为这个时候的 O 点真的可以随便跑，好吧？